我教萝卜就睇紧。我咁样先把我的证飞了。各位朋友们，我是金莎。很久很久以前，我的家园就在这片梦幻般的蓝海。在我美好的童年里，有着晶莹的海水、温柔的浪花、美丽的珊瑚和那片洁白的沙滩。小伙伴们无忧无虑地在水中嬉戏，在浪花间追逐，一切都是那么的曼妙，如梦似幻。
笑。海洋之神的力量正在战胜一切的邪恶。海洋能战将吹响生命的集结号，把一切肮脏和邪恶从这个星球除掉。继续出战。
心中那片永恒的未来。